嘉义县的番路乡，他们在10月9号就举办柿子节了。不过台风一过，所有的柿子全都掉光了。1000坪的往事栽培的木瓜园东倒西歪，已经投入100多万元的农民忍不住落泪。都种起来规片一开风台倒过去啦，规拢害了啦，唔知要安怎才好啦。这种景象只能说天地无情。不只是木瓜，嘉义县山区种的香蕉茎被拦腰折断，平常只要是风力稍微大就很容易折损，何况这一次是中台强力狂扫。香蕉做这风台啊，香蕉规拢照倒啊，算是足严重。一样惨的还有柿子，原本10月9号就要举办番路乡的柿子节，受到影响，强风加上大雨打得落果满地，农民的心血全部流失。这是安怎哈？伊这个叫梨尾断落，啊，这规咱靠乡下去，咱番路乡的起啊济吼，啊，将近要举行啊，啊，拄过这摆风台吼，损失呢超过有5成啦。凡纳比在嘉义的威力造成农业损失惨重，光是柿子果实掉落就多达230多公顷，占全县总种植面积的50%。民视新闻郑永文嘉义县报道。